多兰盾吧，哎呀，算了，多兰剑吧。打他们这些小子啊，都不说多不多兰盾了，我一只手都打他们。来，抓把野，抓把野，抓把野，这不抓把野，我们这阵容不抓野。往里走啊！算了，不抓拉倒。这阵容抓野，基本上就是定到就死。抓对面的，就即使连蛤子都定到就死。直接一脸上，让他打没有关系，打小兵了，按波浪剑吃药，不打了啊！把兵补了。这波不太好上了，他太靠塔了，我们等升个二的再干他。好，我们升了 EA AQ， 哎呀，没 A 出来， A 出来一下死了。三二一，他升了吧，他应该升了，正好 E 他一下，闪现点燃 AQ 吃药平 A， 死死吧，没关系。这波我确实是要塔下换他的，只不过我没升级。我如果这波升级差五点经验升级啊，升了以后我们直接选手 W 出塔了，我死不了。但是我们运气不是很好，没升。打个眼儿来，一会儿蛤子可能要来。吃波线儿。来，可以干他了 ，AQ EA 往前走，再 A， 再 A，A 接 W 接双 Q 接平 A， 他不走了，嗯，挺好，他技能全部放过了。压了，聚精才是重中之重。饼干要不要呢？嗯，这样吧。我出个小攻速，希望他们能多过几招。
三项啊，三项有问题吗？打我出分离者也行，但我顺呢，顺我是三项呗。中路交闪了吗？中路闪都没交啊。那这奥恩去中干啥去了？啥也没干呢。我们家这潘森真行啊，这是一个根本不干咳的潘森呢。打，直接往上踩来，直接踩他，没关系，你就直接就追他，对，就硬追，就硬追他。我们 W 就过来啊 ，EQ 减盐，往前走，省得他有闪现，知道吧？这波先回上路，把兵线推了。啊，把兵线推了再过去，要不然这波兵血亏。我来了，这样奥恩他支援不了，我们可以支援。这个蓝 buff 我们就势必能拿下。给我蓝可以，直接回家。他出的日炎根本控不住线，回家出装备。他要蓝也没用啊，这是他打野不掉蓝呢。35秒有大，先左右晃一晃，别让他 Q 打到我们。27秒。E A W A 接双 Q 接平 A， 潘森来了，直接硬追，插眼来 A Q， 他死，爬着也死，本身爬着不用死，还白送个峡谷先锋，那爬着打一半儿。惨呐、啊！我要写个惨字。吃塔皮160，我在想这波要不要用点盐换他一个闪。他居然不往上上了，我不知道因为什么呀。我应该买个吸地骸，没出吸地骸有点难受。俩兵补的是真是难受啊。
这中路传的谁呀？扣一下。我这波可以去中路找一波远古巫灵。嗯。来越波塔。来，我来掏你屁股啦。先杀一波远古巫灵，再杀一波蛤子。抠一下再转，双 buff 没拿着，有点难受。回上路，守兵线去。他走了这波我们先推啊，推完以后吃一层塔皮，吃完塔皮去对面野区拿蓝。这把比较顺，可以先出九头蛇，其实算了，直接拆了得了。这还墨迹什么玩意儿呢？来人了，来人先吃个药。后边不知道有没有奥恩呢，我们假装走一走，如果奥恩出现在下路，那这个虚空之女我需要干他一手。我不明白一个 ADC 凭什么这么狂，差我他妈没蓝了。哎呀，哎，他咋这么狂呢？他没技能，把他杀了。哎呦我操，这 ADC 给他狂的，给他狂妄的，给他狂妄坏了他。完了，贪身上当。这给他狂妄的，我看看。妈个蛋的！你等着下波的啊！我看你没有闪，你怎么玩？打蛤子一个闪，或者是打他一个大。啥也没打出来呀，算了吧。咋这么多双 buff 呢？太狂了，这 AD 我都没见过这么狂的 AD。 操，他还敢出女海妖，我咽不下这口气。你别让我逮着你。真狂啊，自己带线儿啊，自己一个人在这里带线儿。这波他要能不死，我就不叫蓝林汉啊。我不用你搁这里啊，上一波放你走了。来，这一波我看你往哪走了。妈的，给你厉害的，那蛤子敢过来找我，我没想到啊。
让他来来，我血满了，他敢过来吗？小龙来，好打吧妞，烫死了，小龙不推了，把小龙打了，他不敢飞，没事，你们管他干嘛，毫无意义，没有一点意义。你这波直接打龙不好吗？你让他拖住我们打小龙干嘛呀？直接打龙啊！他怎么还敢往这儿走啊？哎，谁射我？跳弹一手。没视野呀，哎，早不打龙，这龙打不了了，走吧，补不上了，真的烦，不早点打龙，白地杀，这种跟他们在中路耗一点意义都没有，没有一点意义。他的雷，我的雷军戴瑞怎么没了呢？峡谷，幽梦之灵，要不然我追不上的 AD， 我决定来个穿甲幽梦，你就往上冲，对，你就硬往上冲啊，我看你还不怕死，下回我告诉你，你冲一波你死一波，我看你们怎么冲。这寒冰跟我装逼还往回打不呢，来打不呢，啊你哥了，我不把你给制服了，今天这 ADC 你等着的啊，他敢回头还有我，我的天哪，我都没见过这么狂妄的 ADC 往人脸上冲，我要让你知道冲的后果。让他下回看见我就直接就跑，还往脸上冲，这幽梦伤害也挺高啊，我想出收集者，我把蟹手出了，然后我们出收集者啊，这个蟹手给我们增加容错率，收集者让我们直接秒杀他，我出半穿甲，扫一下，把眼全排了，
插个寒冰，我是真是难受。他正好射右边，射着我了。你这是，哎，让他们全搁下路，我们直接上高地。他们从来都预料不到。EAQ， 这波属于我们是有点装备啊，但是我就必须得装这一波杯。这波杯是必须得装的，有可能打他一个闪现出来，或者是打了他一个加血啊，什么也没打出来，那这波死的属实是有点不是很值啊。哎呀，他的 E 可以隐身，我给忘了。小龙吧，小龙吧，四打五也能打，没事，他这边没有大，那卡莎大招我知道多少秒CD。可以啊，先打龙来。还敢回头？这是什么呀？这寒冰啊！不追了，哎呀，意不到啊，刚要能意到就好了。谁的龙啊？我们家的龙还可以啊。我这波挺危险的。我想跑得再快一点。给我一秒死，寒冰回回放我虚弱，来杀蛤子，能不能一波打大龙？一波不了，打大龙，把大龙打了，来来来来来，我觉得跑的还是太慢了，杀那卡莎没有移动速度，杀不了。我带板甲，一定一样秒他，没事。能遇到为啥要闪现？能遇到吗？上哪遇去呀？这样啊，
跑得再快点，这移动速度不行，还是慢。有五百吗？四百八开幽梦五百多，近身应该没啥问题。把眼儿拍了，这波对面已经知道我在左边了啊，我们从右边走。等一下维克托，他出孙哥了，你这小黄毛也poke不过人家，这里头有眼儿。先杀奥文来，我只要不上，他们不可能有人敢上，知道吧？你在这里尿尿尿的爽吗？爽不爽？爽吗，点点？一个人秀，怎么秀？一个 ADC 拿下，太装备了，这 ADC 我搞不懂他装什么，找我上单单。